日本股市创出了30年以来的新高啊！在昭和时代被套住的日本股民，经过了平成时代30年的坚守，终于在今天的令和时代解套了。我作为大 A 股的股民，正是为日本股民捏了一把汗啊！为什么今年日本涨得这么猛呢？大家好，我是佐罗。日经225是日本股市呢最重要的指标，这个指标曾经在80年代末的泡沫时期达到了历史最高的38000点，随后日本陷入了长达几十年的经济停滞和通缩，导致股市呢一路下跌，甚至在2008年金融危机的时候跌破了8000点。不过，从2012年开始，日本实施了安倍经济学的刺激政策，日本股市呢也逐渐恢复了活力，并且在2015年和2018年分别突破了2万点和24000点啊。今年日经指数的涨幅呢更是夸张啊，一度突破泡沫经济崩盘后的这个最高点，相比2022年的年底上涨了20%。主要原因呢是投资者看到了日本股市作为避险地的稳定性，反观美国，宏观经济呢依然存在隐忧，还有银行倒闭和债务上限等问题。更重要的是，不久前92岁的巴菲特呢还亲自飞去了日本考察，并且当场表示要继续加仓日本股票啊。巴菲特亲自带货的情况可并不多见，作为粉丝那不得赶紧抄作业呀。所以如你所见 ，A 股的日经 ETF 已经呢被买到了溢价了，溢价最高的时候呢甚至超过了20%。瞎炒又是在瞎鸡巴炒。其实呢，我仔细研究下来发现，这次市场真的不是乱来的。A 股目前有4只跟踪日经225的 ETF 啊，分别是公营的、华安的、易方达的、华夏的，溢价率最高的21%，最低的却只有1.05%。跟踪的指数一样，但溢价率却差了很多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任何一件商品溢价，本质上都是买的人太多了。基金呢也是如此啊，场内的 ETF 份额遭到疯抢，价格呢就涨上来了。这4个 ETF 的规模都非常小，场内买的人都很多，而且成交量都很大。为什么最终溢价率差了那么多呢？这是因为散户又被机构资金套利砸盘了。咱们散户呢只能通过场内买卖，但机构却可以在场外申购 ETF 份额，然后呢回来场内卖给散户。我去看了4只 ETF 的申购赎回清单，发现有一个不同的点，就是溢价率高的日经 ETF 每天申购的上限非常低，比如易方达那只啊，每天只有50万的份额。溢价率最低的公营 ETF 每天呢却有1亿的份额，也就是说，同样的场内成交量，易方达每天呢只有50万份的砸盘，而公营却有1亿份的砸盘，最终就造成了股价的差异。实际上，溢价率高呢是非常不好的，因为溢价了多少，就代表着场内的价格比 ETF 的净值呢贵了多少。就算后面的溢价率修正，无论是赚钱还是亏钱，都会比别人多了这些损耗。比如5块钱的东西，你10块钱买了，多出的5块呢就算是溢价啊。如果涨到15块，人家5块钱买的可以赚10块，而你却只能赚5块，是不是比人家呢少赚了5块？如果跌到1块钱，人家5块钱买的只亏了4块，而你10块钱买的就亏了9块，还是比人家呢多亏了5块钱。所以不要盲目跟风，不然呢又会留下一笔惨痛的巴菲特教训。看好或者持有的朋友，我都建议大家呢换到没有溢价的日经 ETF。关注我，学习更多投资干货。拜拜。